拜托大家了。他可是个可爱的小傲娇，一定要带他出去玩。新的冒险即将开始。啊，他们人呢？嗯，那我们的伙伴就拜托大家了。哎，那个黄色的小家伙呢？在中路呢。我们现场准备喽。你在这里啊，要乖乖的哟。哎，玲珑，快来！玲珑，祝你新的一年岁岁无忧，花开心颜。我们好了，要不来看一下？你觉得这个调会有点冷吗？好像是有一点。我们说的不是这个冷哦。还差点风。校风，这道题也是铁背，但不要再捣乱了，我再试一下。好。跳闸了吧？啥下风操作这是？校风，祝你新的一年灵气护身，诸邪退散。阿三，我这儿货不多了，再送几箱过来。啊，你钱还没付呢？喂喂，而且刚才是个什么事？睁眼就哎，问题不大。跑得可真快，难怪叫追电。追电，祝你新的一年事半功倍，决胜千里。哎，这个天，希望多来点人吧。你可是答应他了，听话，不乱动，乖乖看前面。新的一年，时来运转，运开时态。姐当你答应了，红包准备好了吗？我去拿。大家辛苦了，马上新年了，给大家发红包，财源滚滚，财旺运旺，财运亨通。谢谢，多福多财。小七仔，福到运到，你的。谢谢敏姐，谢谢师姐，恭喜发财。谢谢师姐，谢谢敏姐。没有了。
顺风顺水，百路多财。乘山海之瑞，七星连环象，祝大家开局开好运，稳住一起赢。